Kiss my, kiss my, kiss my。屁股屁屁屁，屁股屁屁屁，屁股屁股。哎，卡森，要不要在邻居家的旁边玩跳格子放屁的游戏啊？你玩过吧，卡森？你好帅啊，够臭！我玩过各式各样的屁，你的屁最臭。哎，这还算小咖的呢。去吧！哼哈哼哼哼哈呵呵呵哈呵。good job，换我。哼。是谁的屁这么难闻啊？比我还要难闻100倍。是你对不对？是我的屁你怎样，老卡森？难道你屁就比我香吗？你这个死老屁股！有种来单挑啊，老屁股！别吵！我在这边住了这么多年，已经习惯闻我自己的屁。别想我会去舔你的屁股。看来他不太想舔你的屁股，再来舔我的热屁股好了。他的嘴巴长舔会痛。这臭小鬼，你们是怎样活得不耐烦了？谁叫你们不给我玩跳格子放屁的游戏？看清楚了，以后这边禁止跳格子放屁。没关系，我们到别处去放。好吧，就这样了。不知道年度剧片《金刚臂》好不好看呢？我想起来，预告片里看到那一幕最好笑了。哪一幕啊？他真是笑死我了！啊哈哈哈！这帝国大厦是怎么倒的吗？怎么倒的？怎么倒的？听说他就是这样，边走边放屁，边倒退边放屁，结果帝国大厦就这倒了。你们吵死人啦！我正在看《金刚屁》的说，结果你竟然把剧情给说出来，这让我看屁呀！待会我还要看无极耶。无极就跟你的脸一样难看啊！我脸比第一名魔王心田还漂亮，你们也不照照镜子看看自己长怎样，顺便闻闻自己的脚，就跟嘴破王毒虫的嘴一样，需要洗洗。换你。开始，换你。屁股，换你。开始，屁股，开始，屁股，开始。屁。哦，有没有看到？超臭，对不对？那拿那个球瞬间放了个屁，看，怎么可以那么臭啊？对啊，对啊，真是臭的真够味啊！别人说屁股，我拿回去还是你放的最臭，最有感情了。好，我去找他 battle。同志，我闻了你的屁，还是我的比较臭，所以我们来单挑吧。赢了球还我。我的屁就跟鱼丝一样珍贵，哪能说放就放？去，滚！如果你说的不行，你还会发？哎呦，你的唧唧歪歪！我的大便！气死我了！生儿子没屁！他锁住了，快别捂住了！哎，你们看，他被反锁了，可怜不能继续上大号啊！憋太久还会便秘耶！憋不住了，快一点！我便秘太多了。同志，我可以跳进窗户帮你开门啊！救了我一命。球。好，等一下，来拿去。嘿嘿，皮球回来喽！可以玩爆屁球了。哎，来吧，准备喽！屁股，开始，有大家的10位耶！我最强。 Yes。
快快！